姐在心里想，为什么我没得做啊？大家。这车子太小了嘞。这下雨天，这个位置开不上去啊！这个车，滑滑车一样的啊，滑滑车。车子停在这个位置也可以，把这几行梯加完的已经很不错了。下面还在那里啊，上不了了。现在趁着那两个小家伙睡着了，要加紧时间了啊！快点啊，抓紧点啊，不要老是磨洋工了啊！姐，你背着他们来呗。我背着他怎么做得了？那树枝那么利，一刮到眼睛了怎么办？这么多草，那去年一年是不是都没有搞草啊？这个草呢，到时候长起来就比橘子树还高。我这一年在屋里干嘛？就是守着钓那几条鱼，那港鱼也只钓到3条的。谁说的？我搞了草啊！搞了草，这么多草在这里。你看这个草，这草不搞了，要得啊！全部把肥都吃完了。你看这根多少？到处都是这个草。你现在加多少？加1碗，1碗多，有时乱加的。你看我们这个把枇杷去了的，那几个为什么这么大了？搭这个枇杷肯定会长很大的，是吧？这个我们去年锯掉的，这个大个头好大了。现在它一棵树就剩这么几个，应该20个吧。本来这个树原来这么大，你看那个树图，它营养全部供给它们。我回去啦。啊，我的肥加完了，我回去啦。你回去吧，等一下它已经醒了吧？啊，差不多了。搞不定的。啊，我回去了啊，你抓紧点挖啊，挖完就回来啊。妈妈给你送东西来吃了。吃。谢谢。给我。哎呀。越来越汗死了。哎，我一下去就2个都要妈妈。你要还不去让我的了，我得得到了。都想来了。都想来，结果都一他那想来，你个都想了好久的了，你个12点都只能想来，结果混得就行。哎，他妈妈一来，2个都要妈妈，笑死了。要喝水的啊！奶奶那个好甜的。喝点水好吧，喝点水再吃啊。啊，心根掉了。天天来看爸爸做事啊，来监督你爸爸啊。
OK， 收工。今天挖了多少棵树啊？反正100棵不止了。回家喽。